大家好呀，我是妍妍。这会儿我们要去擦那个晚夜姬秋丽。知道现在为什么市面上很少有卖这个品种的吗？因为这个品种它发货容易断，然后擦起来特别麻烦，太小颗了，一盆就要擦好久，很费人工，所以说很多人都不愿意种这个品种了。你看，我们砍了一大盘这个，砍了好多地方才砍这么一大盘。然后现在砍个一天就可以擦了，这个晚夜姬秋丽，你要是放太久的话，它就会打弯，根本就不好擦。所以说现在要抓紧时间把这个扦插了，不扦插周六周日又要陪小朋友上课呀什么的，就又擦不了。所以说现在来擦，扦插晚夜姬秋丽。待会儿回家里了，给大家看家里那个晚夜姬秋丽的那个效果图哈。但现在家里没有什么特别好的，但是长得也还好吧，反正。是的嘛，它这个小的，这个要数好久，反正。比那个可爱玫瑰还恼火，那个都还插了还要好点呢，只有五个一盆盆，这个一盆盆肯定要插十几二十个。反正就是怕啥的插满了，每个杯杯的。你的毛是不是？也还好吧。稍微装瓶就行了。看，就这样满满的插一盘，插得满满的。这个要长的话，估计也得下半年才能长好了。就插起来有点费时间。我来把这个可爱玫瑰浇下水，都插了几天了，浇个大水。哎，这里上次的那个玄月姬心美人，这个要给它砍一头。繁殖专门买了几颗回来繁殖的，之前的那一个好像都阵亡的差不多了，要把这个掐一些，繁殖种，这个挺好看的，这个，尤其是种这样一大堆密密麻麻的，每次种好肉肉差不多3到5天都要给一次大水，这样的话它会不是那个多肉嘛，它就是本能的求生反应，它要努力的冒出那个根系，然后来吸收水分。这样的话就更容易浮盆，如果你那个水没有浇好多的话，它可能就一直就长不太好，多肉特别干的时候它就会努力的长根长好。来再浇水，娘娘再帮我装土，待会儿我们俩一起去插那个晚夜姬秋丽，待会儿插好了弄完了我们就回家。我还说我回来找我的晚夜姬秋丽在哪里，结果这前面怎么全是那个姬秋丽的样子？你看吧，这个是姬秋丽，但是晚夜姬秋丽出那个状态跟这个差不多，反正都是这种匍匐型的，还是很好看的，好超级容易繁殖这个品种。我觉得晚夜姬秋丽出状态比姬秋丽还好看，姬秋丽还要小一些，晚夜姬秋丽叶子还要大一些。待会儿给大家看一下我那后面那个地上面红砖上面的晚夜姬秋丽的样子。这边是今天到的肉肉，待会儿下一个视频给大家看。走去后面地里，你看我这个玫瑰，这青芽还长得挺多的呢。看，这个就是那个晚夜姬秋丽，长得密密麻麻的，到时候粉了就更好看。这边就是我老爸给我掰了一些叶子，看着现在不是很美丽了，这样一大盆垂盆的超好看，这秋丽还挺好看。这个也是那个晚夜姬秋丽，最近有点惨啊，这个还没有修整，过了冬季，但真的很美。之前我老家就是我娘家那边有一盆超好看，就是现在一般多肉还是要管理才会很好看。你看我这边还有之前我朋友送我的这个整群的晚夜姬秋丽，我还准备拖几个土重新上盆呢。你看好好看。